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去拍片，我是 Alex。我们在上2期的视频中和大家分享了我们采集回来的音效，它们有自然环境音效和一些生活的场景音效。如果需要下载这些音效的朋友们，可以看看我们前面2期的内容。而这期视频我们主要和大家聊聊，当我们在音效采集时都需要注意哪些小细节，从而帮助大家避开这些小问题。希望这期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同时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转发并关注我们。好，那么我们先从环境和时间的选择开始。在户外采集音效时，很重要的一点是，我们需要留意周围的环境是否有嘈杂的声音。如果是采集丛林鸟叫声、溪流这一类的自然环境音效，我们需要去往比较偏僻的地方。具体多偏远，我们以环境音效那期视频为例，我们去往了这2个地方，它们分别是丛林环境音效和海边环境音效采集的地方。它们有个共通点，就是远离主干道、高速公路、铁轨、住宅区以及飞机航线。第一点，远离主干道，是因为来往的汽车噪音都是非常大的。第二点，远离住宅区，则是考虑到会有很多不确定的因素，例如录音的时候会有小朋友的叫声，以及狗见到我们这种陌生人就会狂叫不止。离生活区比较近，会录制到很多意想不到的声音进来。其次，有时候需要留意天上是否有直升机或者飞机在上面经过或是盘旋。但有时候遇上时间紧迫，没有时间提前到现场踩点，而又不得不在当天完成这些环境音效的录制，我们可以选择长时间的录制，然后将有噪音的部分后期去除，再将干净的声音混在一起，从而得到一段可用的素材。而在家里采集这些声音的话，这里我们需要注意以下几点。我们需要尽量远离冰箱以及关掉空调、电脑这一类会发出声音的设备，这些声音需要尽量避免出现在我们采集的声音里。刚才说了环境的因素，接下来是时间段的选择。环境音效的录制，我们一般会选择在工作日的时候去采集，比如周末。最大的不同是这个时候人比较少。其次，一天当中我们大多会选择清晨或者日出前出发，这样的话，即便有时候离主干道比较近，但由于时间较早，车辆不多，也可以录制到比较干净的环境音效。而在家里采集音效的话，因为我们没有搭建录音棚，我们则会选择在晚上的时候采集这些声音。相比白天，它会安静不少，没有鸟儿的叫声、行驶而过的车辆，或是邻居家除草的声音。刚才我们说到了环境和时间段的选择，接下来我们将和大家分享一些采集音效时需要留意的地方。我们一共总结了7个点。第一个是麦克风靠近声源的同时也要指向声源，因为距离的远近直接影响我们所采集声音的质量。现在我们将麦克风由远到近，慢慢靠近声源，大家仔细听听这个过程。第二点是，采集声音的时候，录制的时间尽量长一些，并且录制期间不干扰它，特别是在录制环境音效的时候。刚才我们说到，长时间的录制可以让我们有后期的空间，删除掉噪音的部分。第3点是，按下录制按钮后，等到3到4秒再采集声音，这样我们会看到音频文件前面几秒的时间，主要是便于我们后期的时候有一定空间让我们降噪。第4点是，如果2个人一起录音，那么相互之间的沟通可以通过手势交流。好比我们现在正在录制一个音效，在我按下按钮后，我会比一个手势，例如1、2、3、4，到4的时候我们就开始采集声音。当结束的时候 Andy 会给我一个反馈，例如 OK 的手势，这时我们就会停止录制，在结束后我们再进行下一个音效的录制。第5点，一定要通过耳机去监听声音，这样才能清楚知道此刻采集的声音是什么样的。我们光看电瓶的话，是没办法知晓录制的声音具体是什么样的，有没有什么干扰的声音在里面。第6点，我们需要对采集回来的音效做好记录，这个非常重要，因为回来的时候你看到密密麻麻的文件，恰巧又没有做记录的话，头脑会很混乱。例如我们已经采集了一个鼠标点击的声音，在结束后我们会立马把这个声音记录下来，例如显示的文件名是 SY216， 那么我们便会写下 SY216 鼠标点击。如果需要更加细致，
还可以记录时间、地点、所用的麦克风、录机的型号这些。描述的时候也可以添加一些形容词，例如喧闹的城市中，行人来来往往。在采集一些公共场景的环境音效时，特别是在咖啡店、商场，我们需要留意一下它是否有背景音乐。如果有背景音乐的话，那么可以说这个音效就不能用了，因为这些歌曲都是有版权的。上面这些点就是我们采集音效的一些经验总结。我们有时候觉得选择合适的地方、恰当的时间，以及后面这些小建议，有时候会比选择什么麦克风更重要。希望这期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转发并关注我们，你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。最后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